哎呀，来，我这里有个小红包。哎，老子，哎呀，交给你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叉子，在我身后啊，就是花都的一个小村庄。因为在我最初村方的时候啊，在这个村子里面认识了一位80多岁的刘爷爷，人非常的善良，所以每年不管是什么时候来到江西，我都会抽时间过来看望他老人家，今年也不例外。不知道他出去玩了没有，还是在家里，跟随我的镜头啊，一起去看看。刘爷爷，刘爷爷。嗯，发财发财！哎，刘爷，哎，好好，新年好，新年好！哎呀，发财呀！发财发财！刘爷，你在门口啊？我晒太阳。晒太阳，天气好。哎，等一下啊，等一下，我拿礼物。我去年打了一个电话，打不通。打不通啊？哎，怎么打不通呢？我没听到电话。就今年当年我有的搞前几天打了一个电话。哦，爷爷身体蛮好哎。哎。高兴呀，赔了多。嗯。哎呀，哎呀。哎。来，这个油给你炒菜用。哎。手里还有点那个酒啊。不要拿了嘞。那个药酒好的好。啊，老人家啊。对。来吃饭呗。不用搞饭，爷爷。啊。我们吃过了。还要吃晚饭吗？还早，现在还是1点多钟，还早。吃，我搞点晚饭吃。不用不用，爷爷坐一下。我的炒筷子。是我们连今年四年了，我们认识四年了。哎，你38岁你？哎，对对对。哎，上前年2次，前年3次，嗯，去年1次，去年5月初3，嗯，80有3年嘛，80一岁吧，吃80岁的饭。对，83岁。哎，你好你好，阿姨你好你好，来进来坐进来坐。新年好，爷爷记得好清楚，我们来了几次都是。哦，那我说你的好，你们还老是送过来看他，送他好。哦，爷爷还留着的，我给他。你一直照了个鲜片呗。去年照的吧？对，去年照的。去年给他理发的时候，给他照的。是啊，我知道，我就天哪，我照了。就在这里照的。你是老肥的，有九年给的。对，那是刚好剪完头发。你看，这还写了个字。2022年5月初3。刘爷爷和小雷的留影。对。你们这么远，每年都会到这里来啊？因为我是湖南人，在这里，然后我师傅在江西，每年过来半年就训道来看一下刘爷爷。来了就看一下，没来就没办法。是啊，真好啊。来了就要看一下刘爷爷，这是缘分嘛。不要忙活啊，不要拿东西了。来，我们就坐一下。吃点快水。吃点快水就可以了。来，我之前送你那个杯盖。盖了喽。你要舍得用啊。你看。我看。我们的管理。哦。爷爷用了啊，终于用了。用了。就是你们这个管吃的要吃，管掐的要掐，对，吃好穿好用好，对，可以，我吃一点就可以了，吃一点嘛，太。我们是，我要求你们俩，你到这里歇一晚，歇一晚，我跟爷爷睡好不好？爷爷，我们晚上可以聊天，是不是？跟爷爷，晚上聊一个通宵。哦，好久没见面，很多话聊啊，是不是？今晚上你就住这里吧。啊，那你自己解决吧。我们来聊聊天。我们聊聊天。我说你跟我的亲爷爷啊，长得很像，真的。喂，喝点水。泡点茶。你好，水也甜。对，爷爷说的好。来，爷爷，喝茶啊。哎，还干一下。爷爷给你茶。好，谢谢爷爷，谢谢爷爷。吃杯水哈。好，谢。没有什么吃这么多耶。看这么多爷爷。你把最好的都拿出来了。没有。有。你来找的快乐，我很高兴。是啊。这样，我来找你，我不看你，我不行吗？现在。对，小雷，我对你不提，对你。哎呦。你怎么能这样说的爷爷？我们认识就是缘分。你们。是。你们。爷爷。你的身体健康，我们就最开心。是，
有啊，要活百多岁，我年年来看你。我劝告就你就放心。对对，我们就放心。对对对，我们就开心，又放心又开心。啊。感谢你们两位。哎呀，没有。不用说这么客气的话。我们也是。我们现在都是，好像那个爷孙两样的，是不是？跟亲人一样了，我帮你当爷爷了是吧？爷爷就是我们两个能力有限，上有老下有小，是就是能力有限，能看你就是人好水也甜，心意到啊，来看你就是心意到就可以了。是好，爷爷，来，我这里有个小红包，老子，哎呀，交给你的，收下。你听我说，小雷，小雷，做我爸的你儿子，该可以吧？不要给我。不行不行，我一点心意，对你老人家的一份孝心，知道吧？孝心就是缘分。你每次有那八千，每次有那八千，是不？都都没事。哎，每次有那八千，是不？小红包，小红包，不多不多。哎，男的过年一次开心一次，来看你是吧？哎，我前天打了个电话，给你嘛，没打通。我看一下是不是那号码记错了？之前都打过了。哦，你帮我电话写的这纸上的，对，写的嘛，啊，是这个吗？这个号码我给我儿子去用了，跟我小孩。哦，跟小孩去的。哎，对，我以前有两个号码，这个跟我孩子用去了，我等一下再写个号码给你哈。但是哪个打不通哎？哦，对，他是那个儿童手表，外面的人打不进来的，哎，所以打不进爷爷。对对，我昨天打不通啊。我忘记告诉你了，爷爷。去年我打了一个，今天当年我前天又打了一个，对，难怪了，我们联系不上一样。哦，你有没有电话？我没有电话，没有电话。那我再给你留一个号码，爷爷。我的。那爷爷，这个号码就是我现在常用的号码了哈。啊，六七八九一十十一位。是十一位手机号码啊。好，爷爷把笔记好。嗯。哎，这个红包捡到柜子里去，捡好。哎，不要给。爷爷，我送去的东西我就不拿回了哈，你知道我性格哈。啊，爷，哪一段又给钱，哪一段又给钱。哎呀，我开心，爷爷，孝敬你。你爷爷生得好，多赚一点钱，是吧？谢谢爷爷，谢谢爷爷。来，我走好了。好好好，来。初一都来了。初一都来了啊。那不是好热闹。这个赚都赚不落。好哎，站都站不稳，热闹，来了来了，好，不是我们，我现在我过得宽心嘞，过得宽心了，现在过得宽心，四个儿子，七个孙子，哇，四个儿子，七个孙子，三个同事，三个亲孙，我一代，儿子一留就两代，两代，孙子就三代，成孙。天水是不？四代。四代。四代。四代同堂。四代同堂。四代。马上就五代同堂了。对。是啊。好。哎，大爷。哎，又来了，你好，新年好。你好。来，拿点东西吃。湖南的。你好，你好。湖南的。好，你好，小伙子。你好，你好。你是湖南的。啊，你是湖南老师。我们反正我们知道嘛。哦，来，坐。来，坐。我来，没事，我在这里很熟了。很熟了。对啊。认识四年喽。四年。对，四年喽。不错，不错，八个小时，四年到这。刘爷爷好。刘爷爷好。还是你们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还是你们好。还是你先好的，你先好的。放东西。我是小姐姐。那个老爷爷，我到，他讲了这句话，我随便到你的吃点顿饭，你不是跟你讲是吧？对，赶快，我快点抢，还没除了这个多多的饭，你短信就等同于了我是吗？他吃一点点的饭，吃少少你给了邮件他，对，你给一头邮件我，是吗？记得很清楚的呢。哎，是吗？但我不要，我你带回来就抢，哎，你们要拉倒拉倒是吗？我们都。全村都晓得你，全村都知道我了。哎，对啊，有这么好吗？干我小雷，你可以，他们说话你听得懂啊？他说话我还听得懂，刚开始的时候还是有点听不懂。哎，说久了就听懂了。这位叔叔的普通话说得很好。我也不会说什么。叔叔，你贵姓？我一样的嘛，都是姓刘。哦，无孙不姓刘。我们姓刘，我们这个村都是姓刘。都是姓刘，我们是湖南唐山的祖先。哦。老小的哪一段了？不知道哪一段，从我们是湖南唐山搬过来的嘛。哦，你们湖南就是一个岛，那一大树一样的，晓得吗？
一个刀，你们就是刀，懂吗？你听得懂吗？听得懂，就像树根一样，然后发展开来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开始商业，一个兜老一样的。过来，来来，你坐好，你坐好，不要动。来，坐坐。啊，够了，这么大，高一点嘛。不用。现在刘爷爷带我们去他们当地的村里的祠堂看一下，他说他祖籍是我们湖南长沙的，就在前面。哇，这个祠堂大哦，爷爷。慢点，爷爷。哦。是铜山，刘氏宗祠。哎，刘氏宗祠，这不是铜山是吗？铜山王后裔。提督奴婢前埋山，是不？离是离居前在。对对对。不是铜山是吗？啊，我们的祖先是姓。祖先也是我们湖南长沙。是你们湖南来的，是吗？我们祖先是吗？对，老乡。老乡是吗？哎呀。该快礼堂。啊，对。爷爷带我参观的。哎，看一下礼堂，看一下礼堂。好好好，爷爷。九年修好。去年重修，不得家人重修是吧？哦，对，坐坐，来坐坐，这看一下。哇，那里头搞得这么好。我们还要弟弟等子孩子到这里摆办酒席。哦，哇，哎，好漂亮，真的好漂亮，爷爷，你们这个礼堂搞得好，办酒席啊最好了，这里这么大。还装了万个呢。哦，还有两层是吧？好嘛好，这里可以表演呢。这里还可以表演。嗯。我这么高吧。哇。这是1972年新建是吗？1972年的新建。我担任大队会计建的。哦，这里还有记录。是吧？哇，五十年。对呀，这后面都是以前的房子吗？以前的老房子。很古朴哎。哎。走，看完了爷爷，我们回去喝开水。有一个村子搞得好。哎。爷爷，你这个村子真的很大，哎，你不带我看一下，我还不知道。有600多人口哎，600多人口，哎。爷爷，你那后面还种了菜是不是？哎。那个菜园子。哎，菜园子。这谁家的腊肉啊？哎，都是我杀的，这个就我。哦，爷爷，这个腊肉是你的啊？哎。哇，爷爷，挂了这么多腊肉。哎，我搞点老人去吃，今天晚上。啊？哎。我在看你这个腊肉搞得好好，你看，晒一下，晒得多好。爷爷，不用，我们家里也挂了腊肉，挂了4条。看一下你的菜园子。要乖死掉。要乖死掉。啊，慢一点。哇，爷爷，这个菜种得好啊。要打霜打死掉。打霜打死的。嗯。哟，还行吧，这个有一点了，那个还挺好的，那个包菜。对。平时自己也可以摘一点，炒着吃，是不是？这边也是啊，这不是人家的哦，那是人家的，人家的。你好，好久不见了，来，还认识我啊？你今天来呀？我今天来的。哦，你今天来呀？啊，到爷爷家里去坐一下。不去。你吃了饭没有？我吃了。吃了？你家的吗？我吃了。你吃。挺好的。啊，那你忙哈，来，啊，拜拜。好，爷爷，我就喝完这杯茶，我就过去了哈。啊。我来冷点反一下。真的不用爷爷啊，不用，真的不用。你到哪里去吃？我在那边，我师傅八度。对，好爷爷，茶喝完了啊，我们就过去了哈，下一次来看您啊，爷爷，保重。小雷，这个红包，红包就不要给。爷爷，你知道我性格啊，不说这些红包了，你们把它收好好不好？就不要再扯了哈。我每年来一点点心意也不多啊，心意到了就可以，不要给是吧，小雷？你不收这个红包，我心里不开心啊，爷爷。好，赶快去拿。你拿了我就开心。我就收到，赶快。那就开心，好，收好。可以。我拿鞭炮来。还拿什么鞭炮？不用了，哎，爷爷。要。爷爷不用。要。我老看不见。啊。拆开来。我们的规矩要打鞭炮送你，欢送一下子。哦，好，爷爷，你开心啊，然后就把它撕开了啊。哎，撕开来，我打鞭炮你就快车走是吧？哦，我打鞭炮你快车走是吧？哎，我来，可以。那我就上车了，爷爷。哎，你就小心一点了哈，这个鞭炮。欢送，你别留你了哈。
啊，你等一下点火了之后要小心哈。小心。点完就跑，快点。你就不要掉头，就往这边也可以。往这里直接转过去的。哎，转一个圈就可以了。我等一下开到这里，你就打。啊，可以可以。好，行。快点，好，爷爷，下次来看你了啊！再见了，慢一点哈。忽然是我眼中泪，忽然懂我的疲惫，忽然是我眼中你，忽然问我何时对，忽然与我把酒醉。忽然将我来安慰，再回首往事难追，忽然解我心头黑。